此算什么？早无人在意，醉卧不夜城，处处霓虹，酒杯中好一片蓝蓝风情。最肯忘却故人事，最不屑一顾是相思，守着爱怕人笑，还怕人看清。春又来看红豆开，竟不见有情人去采，烟花拥这风流真情不在。小亮哥，这西游记欢迎大家啊。是的，要这样子还好。欢迎翔哥啊。最肯忘却故人事，最不屑一顾是相思，守着爱怕人笑，还怕人看清。春又来看红豆开，竟不见有情人去采，烟花拥这风人看清。春又来看红豆开，竟不见有情人去采，烟花拥这风流真情不在，烟花拥这风流真情。谢谢啤酒哥，谢谢谢谢谢啤酒哥，谢谢哥，谢谢哥，啤酒哥，给多点几首歌，我多给你唱几首。啊、哦，谢谢啤酒哥啊，啤酒哥不好听，叫啤酒哥好听点。啊、哦，啤酒哥好听。啊、哦，谢谢蓝亮哥啊。省下了，那你不能让你省，要我都给七辆小桃摆了。啤酒哥想听哪个歌啊？多发几个歌名，我给你唱几首啊。然后把我的直播通知啊，直播通知都打勾啊。没啥事，我直播的时候就有弹窗。然后我们进来听歌呀，这个那个的。蓝蓝。这首歌送给欧哥。对，欧哥，欧哥感冒好点没？我听一下。哎呀，说啥呢？啊，欢迎初生哥啊，欢迎初生哥，还在吗？我还是我卡了。欧哥，你别开玩笑了啊！这首歌也送给欧哥。咱们有事先下了。行，那个啤酒哥把那个直播通知都勾上啊，让我们俩顺利过来啊。谢风铃哥啊，你先去忙啊，后儿再回来啊。这歌也送给大家啊。将爱情肆无忌惮的挥霍，心都碎了，还要计较些什么？难得你想要什么，都让你带走。一个啊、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爱是犯了个陈旧的差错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
许会好好的活，或许会消失无踪，你在乎什么？欢迎钱一哥，拿零钱包所有钱，你的零钱包里有那么多钱呀、啊？我现在零钱包里都没钱了，我都没钱了。什么歌？如果你觉得自由是快乐，爱是犯了惹人陈旧的差错，好嘞，又何必在乎别人怎么看怎么说，我不嫌烦。太多的理由，太多的借口，为了爱情我也背叛了所有。想离开我，就别再畏畏缩缩。太多的借口，太多的理由，别再问我难过时候怎么过。或许会好好的活，或许会消失无踪，你在乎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喂，亮哥刚才充错了，是充错了呀？是不是？充错了呀？手拉了，那拉不拉的？自己心里没点逼数吗？自己我觉得自己心里有数就行呗，自己高兴对吧，咋都行，何必在乎就是闲言碎语了。我走你。欢迎冷漠哥啊，冷漠哥好啊，欢迎。欧哥你再来个床，我这房子慌。我看看。亮哥，你在人家榜首的时候你怎么不慌呢？我就是问你这句话啊，你就说吧，说吧，就是人家还榜一呢，这现在才榜二，在下完呢。生怕那个什么，对不对？那能一样吗？为什么不一样？小操摆就牛逼呗，我就不行呗，是不是？我就怕唱一唱它往下掉，然后。你就位置跑了。大小吧，就看我买的那个多大了。我是买大的了，留两个大的，然后太热了，就太厚，对，也没塞明白，两个贼大，我告诉你，就是跟我可不符合了。我穿上之后，然后我还那个再预览了一下，我说太假了，算了，还是用以前那俩吧。
对，大哥，嗯，下面有哪个姐？大致咱家告诉你说，一哥呀，亮哥呀，还有欧哥呀，情人哥，咱梁喜孙哥啊，就春郎都是大哥。说什么呢？每个人对吧？每个直播间都有大哥之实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对吧？这年初的说什么？这现在不好，不吉祥的话，呸！说什么呢？嗯，咱家都是弟弟哥，我没卖出去，晚上欧哥你买走，就是欧哥。就是中午亮哥就说3000块钱卖我，然后没人接，然后就说打对折吧，5折吧，然后又让亮哥笑话了，1500没人买，这太贵。哎，我哥把你的激情拿出来，等一会儿再去顶红，顶红是那个，顶红是那个就夜总会呗，是不是？欢迎龙春哥啊，欢迎龙春哥。还有男女神姐啊，欢迎女神姐。300万，你出300万呢？亮哥，你看着没？哎，亮哥，我再问你，我那个三百万呢？300万人民币呗，是不是？亮哥，如果说拍卖那个就是那小骚牌的话，你出多少？说，亮哥，我今天就想听你说，看看你会不会那个扎我什么话了都，那是美元。你看，300到2000万我都要，怎么样？你看，欧哥，你说是人民币还是美金还是英镑？一百什么呀？100块钱吗？亮哥，300到2000万人民币那也行。小东海啊，就100块吧，是不是100块？是100块。啊，亮哥，如果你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心里就，该太够意思了，太够意思了，我心里那个老平衡了，真的，真是太平衡了。那说明亮哥虽然那个喜欢那些那个喜欢逗那小东海，但是对我也真爱啊。你想卖了喊我，不是，欧哥，那个我怕你女朋友上号啊，这给你转，现在就卖，现在卖，怎么转？支付宝咋样？支付宝银行银行卡。对，我给你卡号。来，行，不行，那么多，我没盯过。卡号，一会儿给，一会儿就给你。你搞演出什么呀？那我也这，那我一直也得那啥呀？哎，浩南哥，那我也得一直直播呀，金银行卡。亮哥这么对，亮哥这样说也对，就是你把那个卡直接寄给我，不对呀、没有我身份证也不行，万一他说那个啊，我的卡那个被人盗刷或者什么什么有复制卡的，对吧？一下我就被抓了啊，高高兴兴化了美美的妆，对不对？化了个美美的妆，然后一下就把我逮起来，千支配，挺机智啊！那被人害的是这害的几率太多了。你还争来，这样说就好烂面子了，别买了，帮我伺候好。支票我还没见过支票呢，再伺候好。你欧哥，你说怎么美美的进去了？欢迎大伙哥。我这人吧还是得联系，我要不怎么联系的话那不行。欢迎大帅哥，抱一下。
化了美美的妆，美美的就进去了。嗯，欧哥，你说怎么伺候吧？你就说一说，就是什么内容？这什么呀？太乱了，走了，别走啊！你看，你看，没什么，我有啥别墅？来来来来，对，你说是想要啥服务？开始吧，啊，别联系跑了，哎，真是我也怕呀！你看，情人哥，这什么呀？太乱了，走了，要不就是这衣服太露了，走了，还有啥？哥，亮哥，我跟你说，咱家出老多奇葩了，还有啥来着？这衣服太露了，走了。你说，哎，这一天天的，对吧？那一天天就，哎，当当。我啥都啥不够了。大庆哥，你今啥呀？就扎呀。对，长得太好看，走了。唱的还太好听，走了。没看到我说话，走了。看见了。你看这一站起来吧，离得就更远了。脚不大啊，脚一点不大啊。三七码不大吧。情人哥的，我给钱你买回去。情人哥的走了，这一天天你说咋整？笑太美走了，你看有脚气，谁有脚气？别老瞎说，别老瞎说。还有那个，谢谢啊，谢谢飞龙哥，飞龙哥想听啥歌啊？就听我在这白活来着，我给你唱几个歌来了。个太高走了。一直唱也不聊天走了，一直聊天也不唱歌走了。我一天容易吗？我哎呦我的妈呀，蓝蓝蓝。还不明白走了。不知道挺啥哦，又肥了。这几个我这个是均码的吧，没有大小号，反正穿着好像直逛的。去逛了，没方便走了。哎呦你天天，以后走了，那是我影响你是否会哎呗。哎呀，这直播间连协议都走了一会儿。和那绿色的我买好几件呢，三件吧，三件，还有一个那样的，没想到料其实都一样，喜欢听听就好。感听一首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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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太小了走了，然后太大了呢留下了，你看。我还得换一个大的去了。藏青色、红色，你不用穿毛线，不是那个白色的那个，白色那个小毛衣啊，白色那个，这个换能啊。风卷动云浪，大漠浩瀚人歌唱，卷心万里花，铮铮铁马踏三亚，醉生暮雨忙，耳听昨日烟波荡，低声透亮一轮三月托故乡。弯弯月亮，任谁呱呱渡千场，谁家姑娘等他的情郎，一抹红妆掩盖岁月的沧桑，一把荒土扬墨的希望，古树上的琴声牵动多少的柔肠，数轮故事繁华落下泪两行，几时光想感谢那苍凉，奈何古来男儿只在沙场。谢谢，给大家做一下治安任务啊！做一下治安任务，给包裹打开，包裹都打开啊！欢迎小王哥，欢迎小王哥。对，
小杨哥把那个包裹里的那免费的那个心也扔一扔啊。太好听，走了。风卷同银浪，大漠浩瀚尽歌唱，春心满里黄，铮铮铁马踏残阳，翠色沐浴芒，耳听落日烟波荡，闭上透亮一轮残月托故乡，弯弯月亮让谁又发的牵肠，谁家姑娘等她的情郎，一抹红妆掩盖岁月的沧桑，一把黄土淹没的希望。嗯宝宝，摸摸那个给我发那个匹配。